在台湾，养鹦鹉的人还是没有像猫狗一样大宗，饲养的资讯、知识也比较没有那么普及，还是有不少人对于饲养鹦鹉的观念较为传统。我们今天的影片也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大众对于养鸟的刻板印象，稍微帮鸟宝平反一下，养鸟其实没有这么危险的。在影片开始之前，如果你喜欢鹦鹉，或者是想要了解跟鹦鹉相关的知识的话，也欢迎订阅鹦鹉小木木的频道。我们将在这个频道跟大家分享更多鹦鹉有关的知识，也包含一些日常生活的分享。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影片吧。第一点，鸟都有禽流感。其实有很多没有养鹦鹉的人常常会把鸟跟禽流感联想在一起，好像鸟就有禽流感一样。所以第一点我列出鸟就有禽流感这个刻板印象呢，来跟各位做一个分享那我们讲到禽流感那稍微帮各位科普一下禽流感它的全名叫做鸟禽类流行性感冒，它是由病毒引起的一种动物性的传染疾病通常它只感染鸟类。那禽流感它初次呢是于1878年的意大利爆发，这是最早的禽流感记录。那在这之后呢，在全世界也包括亚洲地区就开始有一些不同的案例爆发。那禽流感这种疾病在鸟类之间主要是透过呼吸还有粪口途径来去传染这些病毒，在野外飞来飞去的野鸟就变成了带源者。那我们所饲养的鹦鹉，它主要是饲养在室内，不容易跟其他的野鸟粪便接触到，所以这部分大家真的不用太恐慌的。知道禽流感是由粪口传染之后，带鸟宝出门或者是平时饲养环境要更特别注意，在禽流感严重的时期，别让鸟宝接触到野鸟的粪便，一方面是保护鸟宝，那另外一方面也同时保护着自己，是一个最佳的做法。好了，那第二点，大家对于鸟类的刻板印象可不会觉得鸟很吵？很多人对于鸟类的传统印象里，不外乎就是觉得鸟类的叫声跟其他的宠物比起来实在是太有特色了。但是有时候分贝数过高，也会让很多人把鹦鹉贴上很吵的标签。当然不可否认的是，宠物鸟它真的会鸣叫，而且可以说没有一只不会叫的鸟。但是在这些宠物鸟里头，也是有分嗓门比较大的类型，以及比较文静的种类。比如说金太阳跟太平洋鹦鹉的叫声也就有天壤之别。如果大家想要养鸟的话，这也会是一个重要的考量要素之一第三点，认为鹦鹉放生当作是给它们自由。台湾其实没有原生种的鹦鹉，所有的鹦鹉都是野外进来繁殖的，不论是食物、环境等等外在因素，都跟它们原生地不大相同。鸟宝如果不小心飞失了，刚开始可能会开心的在天空飞翔，之后在开始觅食的时候，可能就会面临到要跟本土的鸟类竞争的窘境。生活在异地的鹦鹉，环境并不适合它们生存，有可能会被生态或者是食物链给淘汰。鸟店贩售的鹦鹉大多也因为长期让人类喂食，几乎已经失去谋生的能力。有些鸟友也曾经呼吁，放生它们本该是一件善事，却变成虐待动物。就算在野外存活下来，毕竟鹦鹉不是台湾原生鸟类，会对台湾生态造成很大的破坏。那大家是怎么看待这件事情的呢？欢迎底下留言跟大家做理性讨论第四点，鹦鹉就是要吃葵瓜子。媒体或者是动物表演场合，时常看到人们习惯使用瓜子来当作奖励，以至于很多人养鹦鹉之后就认为鹦鹉应该要吃瓜子。但是近年来很多的科学研究以及饲育的统计，发现鹦鹉的饲料里面常常有很多瓜子的话，容易导致鸟宝长期挑食，只喜欢挑瓜子出来吃，有可能会造成营养不均衡。瓜子的高油脂还是给鹦鹉适量摄取为佳。在养鹦鹉之前，不管是看书、上网找文献，或者是参考国外的期刊等等研究，对于鹦鹉的了解也都很有帮助。像是鹦鹉可以吃什么，或者是不能吃什么，也都是大家很好奇的问题。所以大家在养鹦鹉之前做足了功课，就会知道鹦鹉不是只吃瓜子就好咯。
第5点，人可以吃，鸟就可以吃。这个说法、这个观念、这个印象其实有很多不同派系的说法啦。有些人会觉得说，鸟宝啊，它跟我们平常吃的东西一样，它养了几十年啊，可能身体状况都没有受到影响。但是比较科学派的人则是会认为说，这种长期对于身体累积的伤害是没有办法在短期做一个验证的。人类吃的食物啊，通常添加比较多人工的添加物，鸟类的肝脏比较小，有些微量对身体有害的物质在鸟宝身体上面累积，可能会影响到的便是鸟宝的寿命。无论今天养的是什么动物，每个物种啊都有适合吃的食物。人类的食物对鸟宝而言，口味啊会有点太重，甚至有些食材是鸟宝绝对不能使用的，也有可能会有致命的危险。在近年也越来越多人讨论不一样的鲜食食谱，所以说如果希望你家的鸟宝陪你久一点，就该喂它们吃它们该吃的食物。真的要喂饲料以外的食物，也可以试着做无调味的鲜食，还有水果。但是不是所有的食材都可以食用，在给食之前还是要先确认清楚哦。第6点，认养就是免费。如果各位比较常看脸书的话，有些比较高价鸟贴出识货文，主人都还没有出现，可能就有一大堆人说我想要，我可以养吗？当然大家一定都是出自于好意，想要发挥爱心去认养鸟宝，给鸟宝一个温暖的家。但是认养并不等于免费哦。鸟宝日常生活还有相关医疗的费用，都会是比鸟宝本身的价格还要高上许多的。被送养的鹦鹉要面对的是换主人、换环境的压力，到新主人手上可能会有一定程度的紧迫，可能也会变得不亲人。这点大家在认养鸟宝之前也必须要想清楚。爱鸟心切的大家都希望认养到了鸟宝可以找到一个温暖的家，给予鸟宝更多的爱与陪伴，能够让鸟宝的生活过得更精彩、更快乐。我认为这才是爱鸟真正的意义。第7点，鸟宝不乖就是要骂。这一点也不是一个那么正确的刻板印象哦。鸟类它的天性啊就比较胆小，容易紧张，也比较会认主人。但是传统观念可能会认为不打不成器，严师出高徒。所以当鸟宝做出一些饲主不喜欢的行为，饲主可能就会用骂的方式来训练。但是必须说，以动物心理学的角度，当我们越是在他们做错事情的时候骂他们，给他们反应，他们可能就会越想用这些方式来吸引主人的注意，造成恶性循环。那这些就是我们不乐见的了。第8点，把鹦鹉当摆饰。当然，这也是一个没有那么正确的负面概念哦。很多人养鸟只是为了欣赏，终其一生都只关在笼子里，养在站台上。有些鸟友会形容这样子的饲养方式像是在坐牢。当然，没有哪一种方式是绝对正确或者是绝对错误。我们频道尝试用不同人的观点整理出来，让大家做意见上面的参考。那我自己个人是建议啦，养鸟应该像照顾孩子一样，假日啊可以带鸟宝出门走走，晒晒太阳啦，或者是每天运动散步的时候可以带着鸟宝一起。我最近也很喜欢在晚上带着摸摸去夜间散步。下班下课后的时间，鸟宝的生活也可以因为饲主而变得更加丰富，而不是只是当作摆饰哦。第9点，觉得带鸟看医生浪费钱。讲到带鸟宝看医生，最常听到的分享有2种类型。第一种是饲养价格较低的鸟种，觉得看医生的花费超过鸟本身的价值，不如再买另外一只就好。而另外一种是觉得鸟没有必要看医生，外面的鸟也没有在看医生的。我认为平时除了勤观察鸟宝身体状况，也要定期的做健检。当然有状况去看诊是绝对必要的，养了就应该为健康负责，这才是照顾鸟宝最正面的态度。所以也呼吁大家尽量不要因为鸟宝本身的价格而去考量说要不要带鸟宝去看医生。生命是无价的，照顾鸟宝的生命就是在肩膀上面扛下一种责任。当鸟宝的身体或者是其他健康方面的状况出现了异常，
带它们去看医生，这都是一些必要的花费。在养鸟之前也必须知道这一点。第10点，为什么不教它说话？我们在这个频道常常跟各位提到说，不是每一种鹦鹉都会讲话，也不一定是教了就一定会讲话。太多人对鹦鹉有这个误解了。带鸟宝出门也可能会被质疑说，为什么不叫它说话？不同品种的鹦鹉会讲话的程度都不相同，甚至同品种的鹦鹉会学说话的天分也都不大一样。会不会讲话其实很看鹦鹉本身的天分。有些鹦鹉不用特地的教它就很会讲话，那有的鹦鹉是怎么教它都不喜欢讲，或者是讲不清楚。也有一派的说法是认为公鸟比较会说话，用这个观念来判断鹦鹉的性别相对比较没那么准确。当然，用会不会说话来去判定一只鹦鹉的优劣也不尽妥当哦。饲养鹦鹉时不时就是会听到一些养鸟的负面印象，我们能做的大多是尽量去导正他们的传统观念，分享饲养的方式，也可以推荐他们去看书本或者是文章，看看不同的观点。那今天的影片就是为各位整理10种大众对于鹦鹉的负面印象。不知道各位有没有曾经听说过什么传统的观念呢？欢迎各位在下方留言跟大家分享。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也千万不要忘记帮我按赞并且分享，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每周利用10分钟的时间增长自己的宠物鸟知识。我是 Jack， 这里是鹦鹉小木屋，我们下次见哦，拜拜。